冬天呢，气温下降，早晚温差大，寒气呢很容易入里。门诊上呢，很多来看病的孩子最明显的特征就是反复的咳嗽、咳黄痰。很多家长说呢，用了不少药，但都好不全，这大多都是找错病因。一般来说，孩子咳嗽频繁、反复的咳嗽，可能是肺热引起的。小孩是阳盛体质，如果是风寒咳嗽感冒，内感风寒后未能及时表散，邪气入里化热，一般呢1-2天就会转成风热或者痰热咳嗽，或者呢，孩子一旦呢饮食不节制，或呢爱吃上火的食物，那么很容易出现肺热、内热过大。当肺热很大的时候孩子就会出现咳嗽痰多，咳的是粘稠的黄痰，而且嗓子也会出现红肿、热痛等症状。因此，这个时候家长首先要做的就是清肺热。分享一个临床对症的常用中成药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，它的组方出自《伤寒论温病调变》中的经典方剂麻杏石甘汤加白虎汤加银翘散，是古代专门治疗瘟疫的经典药方。配方中的知母可以滋阴润燥，金银花可以清热解毒，麻黄也可宣肺平喘，整体配伍可以发挥清热解毒、宣肺化痰的功效。除了用药呢，咳嗽期间不要吃寒凉、甜腻、油炸的食物，家长一定要记住喽。